一钻落地电风扇，尽享清凉自然风。3档风速调节，满足不同需求。5片大弧度扇叶，细腻切割空气，灵动送风，8米远距离送风，清凉触手可及。左右90度摇头，大范围清凉。上下45度俯仰调节，吹风面积更广，遥控加按键双控模式，清凉随心。9小时智能定时，安心睡眠不打扰。坚固防锈立柱，升降可调节。紧密栅格网罩，保护全家安全。加大稳固托盘，不易倾倒，更安全。